你干什么、啊？全部出去！你留下！小川，她是你嫂子，你不可以！我可以！事到如今还有什么不可以？我告诉你，要是你不回来，这一切都是我的，都是你逼的！小川！出去！都出去！ 小人、啊，你带外婆出去，其他人也都出去。快走快走，文清回来了！哎呦，可想死我了，他可回来了！哎呦，可把我想死了。 回家找找去，哎呦！快走，快走！梅叔，帮我把他反绑上。文川，你不能一错再错了，反绑上！ 你想干什么、啊？过来！你过来！你过来！ 过来，朱晨辰，你别过来了。没事，听他的，快点，快点！ 能打吗？还手啊！嗯。你要是不回来，我妈也不会流产，我姐不会死，我也不会去祠堂。还手、啊！还手,、啊手啊、你！怎么说话了？ 说话。 都没了、啊。啊啊 玉树，醒了。十一在哪儿？医生说，你现在状况得静养，不要乱想，也不要乱动。十一在哪儿？十一他。 疼么哎，别管我。 啊，哎呀。我想去祠堂给列祖列宗磕个头保佑你一生平平安安的时空让相爱的人相拥让期待的全都落空怎么从容 捉弄。如果时光足够宽容，感情是不是就不会被谁弃于拱手相送？ 有没有还？保佑他平平安、啊啊、让相爱的人相拥。如果誓言变得不太那么沉重。能否再次接近你？ 期待的全都落空，怎么从容？ 叔叔，阿姨，婶婶，你们家到底什么地方、啊？过个中秋节能从楼上摔下来？啊，医生，我女儿到底什么时候可以醒过来？她的这种病情呢，有的一周就醒了，有的甚至一直都醒不了，每个人的情况都不一样。具体病情呢，我已经和她先生沟通好了，你们家属之间啊，也要沟通了解一下。啊，谢谢。啊，不客气。啊 我们准备带他去上海，方便照顾。我来安排吧。不用，我们自己安排。周生先生。 医生交代过了，你伤的这么重，一定要少走动。你好，你好，麻烦帮时宜办理出院吧。出院呀？医生没交代呀？哦，是转院。 转到上海的医院。哦，那你等我一下吧，我问一下医生，好吧？谢谢啊。